你走吧。听不懂人话是吧？唐小天，你疯了！夏梦，我警告你，离小野远一点。你是他弟弟，不是你想的那样。你知不知道，如果不是因为你，他根本就不会认识曲蔚然。住手！放开他！ 你怎么来了？我不放心你，就偷偷跟你一起过来了。走，你跟我走。我的事你少管。唐小天，我们聊聊。好啊。我挺羡慕你们的。我支持你，这样我就可以和小天双宿双飞了。小雅，你能不能告诉我？ 那天到底发生了什么？是不是那天酒会？对不起，我错了，对不起，小雅。 小天，我很想说不怪你，但是我做不到。这些天我一直在想，如果我不认识他就好。我累了，你走吧。我不走，小雅，我不能离开你，我不走。 随他们去吧，反正也掀不起什么浪来。曲蔚然，曲蔚然，你为什么这么做？你说，你说，我把你当亲兄弟，你怎么能对小雅做那种事？你还是不是人？你说，为什么这么做？你说，你是不是我杀了你？ 不是你让我亲力亲为照顾你的仰望的吗？啊，不过是个女人而已。混蛋！既然你保护不了自己的女朋友，那就让我来帮你啊！曲蔚然，我杀了你！我杀了你！杀了你！仰望如今得到的这一切。 难道不是拜你所赐吗？他应该会很感谢你吧。如果我当初没有找曲蔚然帮小雅进海德，如果我没有出国留学，而是留在小雅身边，如果出事当天的那个电话，我阻止了小雅去酒会，是我的懦弱造就了这一切，我不配得到她的原谅。喝杯牛奶，早点睡吧。夏沫，你叫他回去吧。好。 你走吧，你在这儿只会让他更难受。是我不好，是我对不起小雅，但我就要在这儿守着他。是他让你走的。对不起，我真的不知道。走。 还没睡呢，妈。我听说小天回来了，他知道了，他怎么想的？没事，以后啊，不管你和不和小天在一起，还是将来和谁在一起。 只要你喜欢，妈都支持。实在不行啊，妈努力，锻炼身体，将来养你一辈子。妈还等着你给我养老呢，我陪着你。哈。So re mi， 我还是忍不住会想起，剧情是悲是喜，由我们定义。爱人总被迫分离，多么戏剧性，用尽全力奔向你。 的结局。如果能再遇见你，重新书写这剧情，不信所谓命中注定。如果能再拥抱你，不在乎苦涩的曾经，让所有的分离、冷漠和猜忌都倒退回相遇。 当人海逐渐散去，还是你陪我看日升和月起。如果我们重来，结局能否被更改？